吃牛皮啦，菜根牛皮。好了。这里面菜都是挺好吃，这个牛皮我觉得没有我前几个作品吃那个大杂烩里面那牛皮好吃，这个没有那么脆，不过各有各的味道，但是这块牛皮的味道和那个大杂烩味道它俩不是一个味道，那个是新版的香辣大杂烩，这个是瓦味的菜根牛皮，辣辣的好好吃。菜根里面都快让我吃完了，你爱吃菜根还是牛皮呢？评论区告诉我哦。